伊家己斟嘛，嘛无伊家己厝啊，啊，甲伊回失礼的无？对不起。我无爱你甲我回失礼啦。无要安怎？佮警察甲我抓去啊？你无甲我斟啦？你讲啥物啊？是我甲你斟的。啊，是安怎？你讲我？啊，我迄个时阵就规个人拢乱糟糟啊，所以才凊彩讲。这种代志甲因凊彩讲。啊，我到即摆嘛唔敢相信啦！你食饭遐大声，讲话讲甜的人，做代志头仔小小，尾仔冷冷，无洗身躯就倒伫眠床顶，啊，怪乱打广告单，伊根本就无想介意款。好啊，莫搁讲啊啦！你甲我骗就煞，佮用来甲我侮辱，对啦。我知影批你袂起，啊，毋过你免伫讲。明明就毋是我介意的款，不过吼，算会想你啊，逐工拢嘛是。